这首歌送给我放不下的那个人。我没有后悔遇见你，只是觉得好遗憾，爱了这么久，最后连个像样的交代都没有，突然觉得好心痛。我曾斗胆问过一次苍天，为何把爱化成云烟？怎么恩爱的两个人随风飘散，徒留一副道貌岸然？我曾虔诚祈求拜过苍天，三根香烛跪在佛前，漂泊的两颗心无处靠岸，为你凝视过境迁。我曾把心埋在三生石下面，当你怜悯的一句肺腑之言，耗尽余生卑微换你拥抱取暖，却换来了再也不见。